过滤完成后，先松开压紧压油箱，旋紧手柄，然后液压牵引柄会自动回缩，然后转动锁紧螺母，松开至顶盘位置，松开后人工转动丝杆手柄，松开压紧板，前边压紧板与板框之间有足够大的卸料空间时，停止开始卸渣。卸渣完成后，手动转动丝杆手柄，把压紧板顶紧滤板，压紧板顶紧滤板后，手动转动丝杆手柄，很费力时转动锁紧螺母，锁紧螺母转动至同套位置，压紧后拧紧液压牵引柄，液压站黑色旋拧手柄，然后压动液压牵引柄液压杆，把压紧板进一步压紧，当压紧压力达到设定压力时，停止液压牵引柄压紧动作，开始进行进料过滤。